我们这个虽然是一个行业圈子比较小，但是，比如说长期在上海做节目的演员，跟在北京只是演线下的演员，就是术语上啊，就他们有自己他们的说法。我那时候在北京长期演线下嘛，然后到了上海参加节目，然后大家会评判你的稿子。哎，我当时真听不懂他们说啥，他们说这块儿顶不上去。我说什么叫顶不上去？不明白。不是我记得你说过一堆，什么反转，什么什么想象，什么什么的，什么病治。其中有一个，他就观很多观众最熟悉的叫 callback，callback，就是你最前面的一个梗，一个段子，回应，哎，在最后结呼尾的应，时候，你再把它回应上又回去。上去啊。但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比较偷懒的一种做法，你不知道这篇稿子怎么结，你 callback 永远是一个万能的用法。啊，你看我管这个叫循环往复。循环往复。其实这个循环往复呢，在这个这个美学上啊，是特别重要的。就是你看咱们要去学这个戏啊，就是这个欲左先右，欲下先上，然后就是出去一定回来，就像那个飞去来镖那个一样，就是无往不复。这个结构本身有一种咱们的这个阴阳。黄宾虹是中国活了90多，非常了不起的这个画家，他说的很有意思，就是他这个画一每画一个道儿哈，一个笔道儿，他叫勒，他叫勒，就是一个钩子，他就说这个这样呢，你得回来，然后他就说咱们中国讲这个阴阳相生，他就认为一笔里面有阴阳，基本的笔触啊，他说要有一个勒的劲儿，就是疼你。你得回来，比如说打那个拳一样的，你打出去，你看，你要个回来的劲儿，你要这么一出去，你你要也这么回不对，来。你要这么一出去，你就出去了，或者你要被人家那个会利用，是吧？你这一出去，咵一下拉着你脚底下使个绊儿，你就摔倒了。所以说你出去的时候都有个回，也你看这样，就而且你马上可以进入再次防守的这个对，你就是他这样，他出去他有个劲儿甩出去了，对，主要是吓唬人，吓唬人，打鸟，发力。所以你看，我就说这个笑话，你看也要他循环学往会。复。好像是这个，是不是跟我们的这个个性也有点关系哈？就很怕越这个规矩太多，好像时刻提醒自己，现在有点太偏离了，哎，再往回收一收，总有点这个劲儿，我感觉。这个物理学上讲啊，有序的东西能量强，就是咱不是有个熵的概念吗？对。就是所有的事物哈，时间就是从熵来的，就是说万物都是时钟，时间就是因为所有的东西都会逐渐变坏，所有的东西一开头从有序，必然向无序，你要有序呢，它力量感就强。就咱要说，就跑题儿跑得回不来了，那大家可能是觉得就是最后就散乱了，那要不 call back 就是不回了。有两种方式，一种是平时线下经常用，就是哪个段子呢效果比较好，相对来说是最好的，你就放在最后，然后一收，大家有一个比较就觉得哎，最后的印象停留在这个演员很厉害。但是在节目上呢，他们很多演员也会用另外一种方法，就最后不用段，最后上一段价值啊。总之呢，希望大家在这种不开心的人生当中也找到一些开心。好，谢谢大家，就是给人一种就是说哦，原来你这个段子整个这篇啊还是有一个深意的，但这就不算 callback，这种就是上价值。下得了台是吧？对对，你要真是就攒底啊，抖一个包袱，万一不响呢，对，下去就灰头土脸。就有点尴尬。我觉得跟齐墨的这个面相啊有关系。他，你觉不觉得他脸上的表情啊，有一种羞涩未完成的感觉？羞涩未完成是对，什么？就是你看这他这两块叫什么呢？颧骨？全大肌不是苹果肌？全大肌？全大肌什么？不是叫什么肌？这叫苹果肌吗？苹果肌？应该对，是。你看，他就像是一种经常做一种尴尬的笑，但是又没笑完。对，你看，你让他的表情老真像，的是这样的吗？哎，真的，哎，伟杰，你看他，你看他，我懂你的那意你懂我的意思？思，他老有一点，好像要笑了，但是对，你现在嘴张的还大点，就是您平常正常情况下，你都像，尤其是你碰见人，是吗？对，
你是停留在一个还没完成的，而且有点，这就是你啊吗？这就是说到你啊吗？你不是就好笑，知道吧？大家就看见这个样子就觉得，觉得的他又有点怯，好像不太敢跟人打招呼，但是要表示一点善意，哎，但是呢又不敢放声大笑。就是你知道吗？你看见他，你有点着急，就你要笑你就笑嘛，对吧？你这么又替我着急，对对对，你替我替我不好意思。你这么尬笑干什么呢？对对啊，对，两块钱我觉得你模仿的比较好笑，是不是？但我真是第一次被人说这样，因为很多人都是说长得不好笑，就是太方正了。对，我说的是你的最长时间的表情，最长时间，尤其是听人说话的时候，大家。哎呀呀！哦，哎，那会，你要放开了，你要不就笑哈？你看这是爽朗的人，会有对吧？要不你就严肃的，他呢又是好像又不失礼貌的，要有点不失礼貌的微笑，不失礼貌微笑还没完成，重点是没完成，对，而且还有点扫眉打眼，扫眉打眼，但是从这样的一个大家觉得很有点自信心撑不住的人嘴里，说出的笑话一个接一个。你知道这个里边的一种反差，你就注意他的颧骨，让他松一点可以笑。哎，你看太严肃了，但是他还是显得有点笑模样。他就是一种羞涩的未完成的一种微笑。他一上台还没开口呢，你就开始笑了。对，他就念念如如，咱们说那个就念念如如的就上来了。他不是像人的那种咔来我来了，不是这样。这个你说是不是？我就只能说明您呐欣赏水平高，一般人都看不到这一点。哎，这确实是咱的一个喜剧技巧。对对对对对，但是真的很少能遇到知音。没错，亏你这么说。知音真是演了七八年呢，终于碰见一个懂行，不容易。就是一下，其实他的表情一下就看出他的性格，比较内敛嘛。不愿意冒犯别人，就有点扫眉打眼的，我觉得就是。你是会特别还是？啊，也会，有羞耻心。什么意思？有羞耻心、啊。也会。就是一般是，比如环境比较陌生啊，或者人比较陌生啊，我就会倾向于沉默，少说话，观察，对，就感觉那样比较安全。我觉得没我什么事儿，那我在旁边待着。我就待着是吧？对。所以你看他也有一种反差，一个看着不像是讲段子的人，他讲出段子来，他这种他有个对有个阴反差，有个阴阳，就他让我有亲切感。比如说年轻的时候，就是本来的性格跟他挺像，但是呢这人嘛岁数太大了，这个羞耻心就看开了，就淡薄了，但是回去之后还是会受伤，觉得刚才怎么这么不要脸。我后来就是感觉自己比较舒坦了一点，就是我慢慢学会忍受尴尬，承受尴尬。就比如之前如果几个没有那么熟的人算认识，哎，同进一个电梯里，啊，升到了十几楼，整个过程呢，我之前总会觉得得说点啥吧，是吧？得寒暄一下吧。现在可能就如果会觉得我不想说的话，我就不说。这个尴尬呢，就让它存在。如果你想打破，你可以打破，我就配合你。但我不太会主动去，只是为了缓解尴尬而缓解尴尬，就是觉得这样会自己让自己舒服一些。那这不就是人们说的，只要你们不尴尬，只要自己不尴尬，尴尬对别人。因为我还是那种神经衰弱型的，就是特脆，就是那种我感到那种尴尬的气氛呢，就是呢，就五个脚趾头都抓地啊，就怎么说呢，超过神经限制的一下，就是像什么呢，拿那个铁勺子刮那个碗底，我当时会产生这种神经，我会懵一下，大概有一秒钟，我得忍过去。哎呀，那个就是特难受，你知道吧？真的尴尬的，哎呀，就像听到那种声音一样，就脑子里好像吱一会儿，就是才能忍过去，那种尴尬。有时候主持节目的时候就是，那你不会点出来吗？啊，不会点出来吗？说哎呀，好尴尬呀，现在这种。哎，这也是一种方法。对，但是同时，但是当时受的那个刺激让我已经往往想不到这一点，就忍过去了。有时候甚至想上厕所，你知道吗？就是尴尬的都快尿了，又回到初中了。就是call back 了吗？哎，你看这看见越剧小镇了吗？大剧照的贴出来了。
其实我觉得他们经常会尴尬，你们这个脱口秀这个底下鸦雀无声的时候习惯，所以在台上如果尴尬也会尝试着去把它点破，这样让大家这个观众放松一些。那我觉得最尴尬的就是你点破之后大家仍然沉默无语的那个就无可救药了，那就没救了吧。对，那得是观众不喜欢。今天好尴尬呀，是吧？你见过你经历过从头至尾没有任何反应，鸦雀无声一直到你下台的情况吗？经历过近乎于这种情况，观众就对他彻底放弃，就也看出这个演员慌了，他就没有心情去听。那最后就静悄悄的自己走下去，灰溜溜的下去，好尴尬啊！光想就觉得那个气氛多凝结。这个时候，如果你要是主持人的话，你就得狠一点，你就得把这个上台演员怼一怼，怼一怼这个演员就好了。来看到我们这个演出是什么样的哈？你们交多少钱，自己心里有数是吧？多少钱就配多少钱的演出，看到没有？然后让大家去，就是一定要把那东西点破，让大家不要，就是台上台下千万不要有一种，就是说，哎，我知道一个事儿，但是你好像不知道，就是最好不要这样，对。哎，你看，好多玄机哦。他教了我好多主持技巧啊，和你学一学。对，我主持碰见过一种什么呢？就是，人家那个上一个太精彩了啊，下边的节目上没法上啊，但是底下你主持人上来的时候就哗，他们就没完没了，你知道吗？我也最后琢磨出一个办法，我就是说这个，哎，跟在周奇墨后边上来的主持人是不幸的啊，哎，这样我发现他们一乐，他们就接受你主持人往下介绍了，对对，哎，就是，一下就把自己的那个姿态放得很低，对对对，就我之前还听过一个国外演员他讲自己的那个经验啊。那招挺损的，上个演员特别炸，然后他上来就接不住，然后他就说啊，这演得太精彩了，给他鼓掌吧，啊，观众鼓掌，哇，太精彩了，再给他鼓掌，哇，鼓掌，哇，怎么这么好，鼓掌，最后观众都完了，就上个演员有这么好吗？哎，这也是一招，我当时讲。